亲爱的弟兄姐妹们，平安！我是本周的消息播报员丽金，由我来为您播报本周天桥教会的重大消息。2014年门徒大学春季班要开课喽，上课的时间为3月份到6月份，上课有4个时段，第一个时段在主日的晚堂，上课内容是属灵征战的操练，由林宪平牧师及黄宗宏牧师来授课。第二个时段是在主日中午的1:15到2:30，上的是路加福音系统的查经，由江梦哲牧师来授课。第三个时段是在周一的晚上，集中神超级门徒训练，由林宪平牧师授课，将不定期邀约预备小组长及同工来参加上课。第四个时段是祈祷的操练，上课的时间为每周五的晚上7:30到9:30，在天桥教会的松年教室，由代祷团的团长李丽珍执事以及简清淼长老来授课分享，鼓励大家多多的参加这些装备课程，让自己成为基督的精兵。青年牧区即将举办真爱讲座课程，我们邀请到台南大学谘商与辅导学系的专家李月婷教授亲自来授课。不管你现在是单身，还是在恋爱中，或是即将步入婚姻，甚至已经结婚的人，只要你对这个课题是有兴趣的，你都可以免费来参加哦。专题一，男女恋爱两性关系；专题二，婚后夫妻相处的课程。两者皆上四堂课，上课的时间在3到6月份的第二周的周四。详细的上课时间及内容，请看微杂志上面的天桥消息，或是洽活动联络人吕佩珊姐妹，电话是0917557097。青年牧区门徒训练课程玩出好关系，由蔡少恩传道来分享。课程的内容透过体验式的活动以及玩游戏当中，让青少年学习与人友好的沟通，建造美好的人际关系，成为一个身心灵健全的门徒，让传福音的时候更有说服力及吸引力。主题的内容有活在关系中、展现热忱、追求双赢、团队配搭、乐在尾声、善于沟通、克服同侪的压力以及真爱人生等八个主题。上课的时间从3月15号到5月25号，星期六跟星期日的下午2点到4点，可以择一个时间上课。我们欢迎国高中生、大专及社会青年，想要增加沟通的技巧以及改善人际关系的这些青年，都可以来报名参加。报名请向小组长或青年牧区的招待同工索取报名表。儿童牧区 I am Super Teacher 师资训练。儿童牧区2014年的意向是 We are Super Kids。我们希望透过这个意向来转化孩童的生命，并呼召青年领袖出来服侍孩童。因此，我们要号召一群喜爱儿童事工、对儿童有负担、乐意接受训练的弟兄姐妹们，来投入天桥教会的儿童复兴运动。训练时间从3月2号到5月4号，为期8个星期天的下午1点到2点半，在儿童牧区2楼敬拜厅。内容有儿童牧区的意向分享，及认识孩子与圣经教学方法的分享，详细内容请看活动 DM。 天桥教会特别邀请到精英事工的负责人、前爱修园先知预言部的专任讲师吴婷牧师，3月20号到3月22号来举办先知启示、医治与2014年预言特会。吴牧师经常受邀到世界各地带领复兴的聚会，借着圣灵的大能，将神的话语和医治带给众教会与信徒，使许多人得着造就。在他所带领的聚会当中，很多人身体被医治，心灵得着安慰和神话语的亮光。吴牧师最大的愿望就是看到圣徒领受圣灵，并借着圣灵的恩赐被装备起来，成为众教会的祝福。聚会时间从3月20号星期四的晚上开始，到3月22号星期六晚上，共有5堂的聚会。聚会的时间详情请看海报或微杂志上的公告。聚会才免费参加，自由奉献，也欢迎众教会来参加。我们欢迎追求属灵恩赐及渴望圣灵充满来服侍神的弟兄姐妹来参加特会，接受装备。
青年牧区乐器课程要开课咯，欢迎想要用乐器来做敬拜的弟兄姐妹报名参加。吉他班有四个名额，上课时间是3月11号到4月29号，每个礼拜二的晚上7点到8点，由韩吉廖君廷老师来上课。贝斯班有7个名额，上课时间一样是3月11号到4月29号，每个礼拜二的晚上7点到8点，由阿德黄耀德老师来上课。钢琴班有一个名额，上课时间是3月15号到5月3号，每个礼拜六的早上11点到12点，由潘新慧老师上课。以上有8堂课，费用是1500元，请自备乐器，额满为止。要报名的人请向吕佩珊、露比姐妹来报名，电话是0917-557-097。熊林牧区要在三月初四，这个拜日下晡两点半，在熊林教室召开的这个月的月例会和三月四月份的庆生会，邀请到熊林牧区的兄弟姊妹踊跃出席参加。弟兄姐妹们，你为主日聚会停车的问题感到烦恼吗？天桥教会有向安平国小租借停车场，走路不到五分钟就到咯。在主日的第一堂及第二堂聚会前，我们也有两辆对开的接驳车来专门接送弟兄姐妹，并不会候车太久。我们要鼓励弟兄姐妹们多多的把车子停到安平国小的停车场，安心的来参加天桥教会的主日敬拜。接下来，让我们用最喜乐的心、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天桥教会的属灵大家长林宪平牧师。